我知道来者不善，沙场惨死事长。但我更知道，为君子，敢为天下先。国有难，血肉筑城墙。亦于心之所向兮，身受一处，心无怨。血肉模糊，犹未回。狭路相逢，勇者胜。生是中国人，死亦中国魂。不能亡国奴。国旗奏唱国歌。
的信仰，铁一般的纪律，铁一般的担当，他们身在校园，情系疆场。有人问我们为什么要当兵，因为我们心中对军人充满崇拜，军人无所畏惧，军人勇往直前。最后和即将出征的你们分享一句话，若以小利尽，何必披正衣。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，服从命令，道义职守，严守纪律，不变乡里本领，誓死保卫祖国，宣誓人张天恒。伟大祖国，我为你骄傲，我爱你中国。Come on.